哎，我有话要说。我的听我的。不不不，你们听我说。拿着我的讲嘛。对了。您有意见要发表吗？让我们一起进行大家谈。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听在德州中文台，在接下来我们的大家谈，欢迎朋友们也一块参与，一块了解，也一同关心。在今天呢，我们带给朋友们很重要的讯息，在我们的侨社里边，我们又有一个对大家非常有帮助，也是非常重要的社团在这里成立，同时呢，还有很重要的活动也要接踵而来，由他们为大家带来。所以今天我们特别为朋友们邀请的呢，一位呢是华人医师俱乐部的发起人啊，就是封建伟封医师。另外一位呢是美福药局，也是在这里呢提供大家医疗保健方面资讯和服务的宇斌宇先生，两位参加我们的节目。而重要的活动就是即将要展开，就在这个周末礼拜天将有一个义诊啊，美南华人健康义诊，所以相关的讯息接下来我们请他们一起带给大家。来，我们先欢迎我们这两位特别来宾。冯医师你好，宇先你好。 Yeah， 美健你好，大家好。我特别的荣幸啊，能够给我们美福药局的负责人于斌于总一起呢，那么社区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那么我们这个华人呢，修身华人医生俱乐部啊，最近也是根据我们的医学教育的背景啊，他们在各个不同的专业那么的所有的修身的华人的医生呢，成立这么一个俱乐部啊，它的宗旨就在于大家能够互相的帮助，共同的学习和提高啊。其中一个最主要的目的就是我们华人呢，是来自于这个华人的这个社会，也应该反馈和服务我们这个华人的社区。所以我们在不久的将来会推出很多的能够跟医学教育和健康保险等等方面的服务。我们因为当我们把我们的客人病人治好，同时呢服务社区是我们的华人医生的天职。在这里我要代表我们所有的华人医生俱乐部啊，要感谢我们华人俱乐部的很多很多热心公益的医生。我们希望啊，在9月18号这个健康义诊的这一天，能给我们给社区提供最好的服务啊。是，所以封建伟封医师呢为大家说明了这一个宗旨啊，为什么在成立华人医生俱乐部的宗旨和他的目的。哎，封医师，我们几个问题想和你讨论一下哈。一个呢，华人医师俱乐部啊，这个第一个，这个参与的医师，当然他必须是这个 physician， 一定是医师，医疗工作医疗人员。专业人员他是否一定要是华裔，或者他就算不是华裔，他能够讲中文呢？他可不可以参加？有些什么这个条件，参加条件。然后另外呢，这个我就要想问一下，因为通常我们听到 club 就想到，哎，那要跟这个跟娱乐有关了。我就不知道华人医师俱乐部封医师会不会在俱乐部里面也会安排一些娱乐活动，因为你们的压力很大。谢谢你的关心和关爱。是的，第一呢，那么我们这俱乐部是美国获得医生执照的医生以讲中文为主，包括非华人的，只要能够讲中文，能够用中文来交流的医生都是欢迎的。这是第二。梅姐你说的好，我们天天比如说我的工作时间是12个小时，但是呢
工作当中必须要有放松的时间，我们给对我们客人呢都是这样说，哎，我们一定要找时间去放松，要运动好，要吃得健康，要休息充分，心情愉悦。那么我们医生呢搞这个俱乐部呢，首先把自己的身体要搞好，做一个样板给大家看。您讲的对，这个俱乐部其中 一个宗旨，大家能在一起说笑弹唱。比如说我们这个年这个月的10月15号我们会有俱乐部的年会，那么我们有一群对音乐感兴趣的，比如说有跳舞，我们每个礼拜五晚上都在我们家里学习跳舞，一个跳舞团队，要有一个唱歌团队，还有 音乐，其他的音乐团队等等。那么这样呢，他们根据他们需求有自己一个学习或是那么活动小组。我们因为这是当我们把自己工作做好之后，把自己身体做得更好，才能服务社区，这必须的一个保障。所以您讲的非常的正确，我们把欢乐能送给大家，也希望欢乐在存在于大家。 是，所以这个我们就是啊，这医师的工作啊，这我们晓得这人家都说啊，这个医师啊是把自己的命然后卖出去的，然后呢，病人呢就是这个叫以命换命，其实比较吃亏的是医师，这个实在是工作压力，我想朋友们都知道，这非常的大，常常呢就是顾不好。 就是顾好了别人，顾不好自己，所以有以前也说呢，这到最后啊，最凄惨的就是身体也好，精神也好，压力最大的反而是在治疗别人的医师们啊，这医疗专家们。所以这一次华人医师俱乐部的话，我想在这里也深深的体会到了这一点，所以要 先要把自己照顾好才行，一定要先把自己照顾好。这个要让病人们都能够知道榜样就在那里啊，要学习啊，总不能够说这个看到以后，看到我们的医师们这个反而是医疗工作人员因为压力而造成身体精神上面的这个损失。好，那么也想也想请冯医师来谈一下这一次的义诊啊。 因为我知道义诊会有很多大部分我们的一般的检查的项目，那么在义诊的一般检查项目对于我们大众来讲，我们都会觉得，哎，又是一样的吗？不是又是量血压吗？不是又是 A1C 吗？不是又是这个那个吗？啊，都一样嘛？到底它这一些基本检查项目对于我们的健康的重要性在哪里？ 是的，谢谢。我们讲，你知道医疗要有医，要有疗，要有治疗，所以我们先特别的感谢美孚药局啊，从我们的新冠病毒猖獗开始，一直到今天，为我们社区做了大量的工作，提供了非常重要的预防新冠的，比如说疫苗啊。 他做了有很多的对社区服务的工作，那么这次呢，我们就本着由医生的要有他们的教育或是讲座，那于总会给你讲的更多一些。我们这次讲座呢是根据不一样的讲座啊，那么你会看到于总一会给你解读啊，都是请这么有关的专家，我给你讲了一个 主要的例子，比如说我们岁数大了以后都有心血管的疾病，我会给大家交流这方面，当场回答这方面的问题。很多人都有，比如说我有心脏有了个一个支架了以后，我该怎么做啊？是不是我要坐下来停下来啊？是不是我要继续运动啊？等等这些方面呢，平时也许你很多客人没有这个时间跟你的专家们能够在一起交流。比如说 我们的医疗保险呢，我是作为一个私人的医生，同时也在医院工作。你应该怎么做才能把你身体真正为家庭负责，为你个人负责？你怎么来把这个保险做好？那么你能得到最好的医疗服务啊？那除此之外，那于总会告诉你，是除了查一个血脂、血糖、血压等等之外，怎么解读它呀？我想呢，
我们会有很多专家来做这方面的工作呀。那么大家呢应该是把所有的心血管、脑血管、肿瘤，尤其这次我们提供一些很多年岁大的我们大概有关节方面的问题啊，还有糖尿病内分泌等等这些问题，都会有关的专家都是从这个俱乐部的专家们出面的。那么这从前到后的联系都会于总和他的团队起到很多重要的一些作用，他一会儿跟您可能大家解读介绍。是，好，所以呢我们在今天呢对于就是即将要展开的美南华人健康义诊日啊，那么华人医生俱乐部在里边的参与，那么对于华人医生俱乐部负责这个尤其是发起人封建伟封医师呢，也对于俱乐部的这个宗旨和他的运作的方向和整个的运作模式都跟大家做了个说明。我们都知道医生保护维护我们的健康，但是他们的健康呢得靠他们自个儿啊。他们如果只维护我们的健康，他们自个儿不维护，那我们也只能够两手一摊说。美娟，我在这个地方啊给你插一句话，这那么在我的行医当中啊，我也特别感谢你对我们的医生的关怀，我也是这样本着指标，当我告诉我的客人如何做，我首先要做到。对，所以呢我因为天下所有的医生当中，封医生是做的生活方式健康方面的最努力的一位医生，为你鼓掌。所以我才有底气告诉我所有的客人、所有的朋友、所有的社区的我们的朋友们比如说我们是做最早的生活医学方式的一个在华人社区开展的一个团队，比如说2017年我们在中国大陆开展了中国生活医学方式医学会，开展了会引领了我们希望给老百姓做最好的健康引领团队和指南。在我的门诊上我花了绝大部分的精力是探讨一个健康生活方式，当然药物非常重要，当我的客人如果来的晚了以后，也许没有注意，他又有这个冠状动脉搭桥术比如说吧，那他一定会非常感激心脏外科的医生做了一场非常好的手术。但是我要问的问题，10年以前15年以前他的心血管问题在哪里，我们的内科医生、家庭科医生、我们的心血管医生做工作没到位，才有了今天要开大刀的这种情况。是，所以呢我给我所有的客人讲，有最简单的东西也是世界上最难的东西，最难做的，那就是第一，有没有每天常规有效的有氧运动，无论是刮风还是下雨，只要是你吃饭就要做这种运动，比如说走路要5000-7500步之间呢，或是你打打乒乓对你身体有益那种有氧运动，坚持了没有？第二，你的心情愉悦了没有？压力减压了没有？每个人生活、家庭、工作都有不同的压力，你是不是把这个事情放在心坎上？是否把心胸放得更宽广一点，生活简单一点，能够放下一些东西，让你的压力能够巨大的压力能够放下。封医生有一句名言呢，在我的朋友圈里经常出现的，那就是 work hard, play harder。 好，是不是我们工作努力继续、yeah. 我们往这个目标一起努力，不是你一个人努力，咱们大伙儿一同努力。好，我们谢谢封医师啊，谢谢封建伟医师。 好，下边呢我们就请玉斌玉贤参加我们的节目了。哎，玉贤你好。你好美娟，听众朋友大家好。哎，你好，欢迎参加啊。那么美孚药局，我想我朋友们对于这个名字啊耳熟能详了。不久以前我们还谈到美孚药局对于在疫苗方面也为大家做了一个很详细的分析，什么时候疫苗怎么个在什么时候打，什么时候打还便宜一点，哇，这个可是大伙的荷包很重要的呢。这个
健康要好，心情要好，荷包如果能够好的话，没有压力的话，那两项其他两项的压力就会少很多了。好，来，今天我们就谈到了这个9月18号的义诊啊，这是美南华人健康义诊日，地点呢就是在文化中心。所以我想接下来我就要请玉仙来谈一下，来介绍一下这一次的义诊好不好？好的好的，美娟。我先插一下，这个刚才凤医生讲，这个我这个我自己其实刚做指甲，也是凤医生负责整个诊断安排的，所以是救命之恩，可以说是。所以我完全同意这凤医生的讲法，要预防最好不要像我这样到最后。显然你是 work hard， 但是你没有像凤医师一样 play harder， 没有 play harder 要改进，要改，要改。那这个讲到这个健康义诊日哈，我想。我原来也组织也参与过很多的这个健康日，那这次呢有很多的不一样的地方。那首先呢，我们这个时间呢是9月18号啊，是个周日，那一点到六点，那请大家呢要记住在你们的 calendar 上。那主办单位呢，这次我们非常感谢是这个 Chinese Community Center， 是那个中华文化中心。那同时呢，我们有这个冯建伟领导的这个医生华人医生俱乐部，还有呢我们这个美孚一块来协办。那这次呢，这个我们的地点呢是在中华文化中心的它的这个乒乓球体育馆。那这个体育馆呢，我们都已经布置好，非常的非常宽敞，而且还有一些室外的那个通风活动，所以就是这个就室内室外的那个整个活动都在这个，所以大家不用担心太多这个关于这个封闭的地方啊，我们这次都打开所有的门。然后呢，我们这次的活动呢，这个有几大亮点。那第一个呢，就是我们的健康讲座。那健康呢，正好十月十五号呢，大家也知道是这个保险的这个注册的那个最后截止日期。那所以我们会安排两个讲座呢，专门是讲这个医疗保险。那其中第一个呢是讲关于这个新移民如何进入美国的医保系统，这个的是很多人都没有注意到的，等到父母啊来探亲，然后得了病后就发现来不及了。那所以说呢，怎么样子能够保护这些新移民，包括这个来探亲的没有绿卡的人，怎么样融入这个美国医保系统？那我们有这位专家，那个陈博士，那个陈慧博士，他专门来讲这方面主题。那第二个讲座关于保险方面呢，是由光英社来讲这个关于不同年龄阶段的对医疗保险的选择这个介绍。那就那跟大家准备，大家准备好，十月十五号你要去弄的去注册保险的时候有哪些需要注意的？那不同年龄阶段的选择都不一样。那我们另外两个讲座是由冯医生他们的这个医生俱乐部来讲，非常好的，一个是讲肿瘤的科普讲座，那我们有一位医生博士，他专门是肿瘤专家，他来讲这方面。那第四个就是我们陈医生，那么冯医生亲自的挂帅来讲这个老年健康及心血管疾病的预防。那个大家知道，冯医生是我们心血管这方面的这个第一流的专家，在休斯顿，那我们也有幸请他亲自过来，来讲这方面的主题。那第二个亮点就是我们这次呢，就是我组织过还有一些健康日，从来没有过见到就是义诊，因为请这些医生出来，其实他们非常忙，他们出来这个提出给大家义诊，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情。但是我很感动，他们这个华人医生俱乐部，他们这么多的医生踊跃的出来，用他们宝贵的时间来给大家来做义诊，这是我从来没有见到过。但他们会提供这种心脏病、高血压、风湿、肿瘤、肾脏、内分泌等的这个专家都会现场咨询，跟大家我们也想控制好怎么样的人流，因为大家很多会踊跃过来。那我们也在考虑怎么样跟那个更加怎么更好的能够一对一的互动。但是总量是一个非常难得的一个机会，那个刚才也讲到，就是关于这个检查的问题，我们这次提供一个非常全面的检查，这个 A1C 啊，这个三个月的血糖追踪啊，还有这个血糖、血脂、血压的这个我们的检测。那我们的想法呢，就是说检测完以后呢，我们会给你一个 report card，
一个记录，那您拿这记录就可以去这个义诊这边的医生可以去询问一下，哎，我这个血脂好像高，哎，我这血糖好像不正常，那正好就这个时候就跟医生有个交流，大概的想法是这样子的，当然中华文化中心和美肤药局也准备很多很多精美的礼品啊，这个包括口罩啊、消毒纸巾啊，还有小吃啊这些东西，所以呢我们总来讲是想把这搞一个大家能够有健康有益的同时有更有多信息的一个健康日。是，那么我想请问一下，请预先谈一下，因为健康讲座的话，我们看有四个不同的主题嘛，在下午1点到6点，它是怎么样子这个时间呢？有没有一个固定的时间是同时进行，还是分批一个的进行？然后呢，这个讲座有没有人数的限制？如果要参加，我们需不需要预先的，就是预约去登记，避免到时这个超过或者造成拥挤？是的，很好的一个问题。我们也想过是不是同时进行，但是这些课题啊，大家都想听，所以我们现在呢，那个大家来的时候呢，我们会有一个节目表。那我们的时间呢，初步定是30分钟讲座，15分钟问答。那从1点到5点钟，我们就会把这个安排好。整个的时间是1点到6点，在我们这讲座大概是就1点到6点，我们会安排好这4个讲座。那这些我们讲座呢会安排在室外。那个室外有一个凉棚，那我们因为大家可能觉得在屋里可能会觉得有这个顾虑，那我们在室外的凉棚，然后呢我们会准备好足够的椅子，如果说大家有没有座位的话，那有很多站的地方都可以，大家可以去听总之我们也是想到就是尽量的安排更多的人，所以我们安排在室外的话，这样会比较的安全，另外呢是空间也比较大一点。是的，那么这样子，因为户外的话我们就是比较会 concern， 会担心，就是说我不够前面，到时候 speaker 喇叭我在后面我听不清楚啊，我要往前走啊，到时候会不会有这样子的问题？还是说主办单位会在这个音效方面，就是传递声音方面会有特别的安排？对，一看就你组织过活动，都想到这些具体的问题，很好的问题。我们有 speaker， 我们到时候会把喇叭架起来。都会把这个音响调控好，所以大家不用担心，都会听得到的。好，所以这样子的话，以前在室内我们就担心说人多了没椅子了，我就当壁花，我靠墙站当壁花。朋友们，这会儿换到户外的空间大了，你不用当壁花了，不过你要在那边种在那儿，那也行。人多的话种在那儿，那也行的。好，这个活动呢是在这个星期天啊，9月18号下午的1点，一直进行到傍晚6点。那么4场精彩的讲座。实用精彩的讲座呢，是轮流，每一场大概45分钟左右。那么，朋友们参加这个活动时候会拿到节目单，会在节目单会有详细的一个时间表，可以看这些时间表自行选择要参加哪一场，或者呢每一场都参加。在这想请问想请也许是预先或者是冯医师很快的来谈一下，因为在现场我看到我们知道有血糖、血脂、血压、 A1C 或者这一些检测，有没有任何一项检测我们要参加以前要先来个不喝水或者是不吃东西，有没有这样子的一个要求？我请冯医生来回答这个问题。 好，是的，那关于血糖的事情，他要求6到8个小时的空腹，如果客人希望看到他的空腹血糖的值，最好是比如说一大早吃饭，比如说6点吃了饭，再到12点就是6个小时，那么1点到2点呢再抽血就是6到8个小时，这个就比较标准的空腹。我们看一看空腹血糖在哪里，这是第一。那么如果看 A1C， 这个是血糖的平均值，这个吃跟不吃的饭原则上数值都差不多，都一样。所以呢这个就能代表3个月的平均血糖的水平，这是最具有说服力，那我们会给解读。
那血脂呢也是最好是空腹，也就是中午啊不要吃饭，早晨一大早吃一点清清淡淡的，这样的话一点钟到两点钟，能够先把这个血液啊检查给它做好。所以呢血糖血脂原则上呢是要求早晨吃一些饭，但是不要吃得过饱，七点以后就不要再吃饭了。是， 好，这样子吧，这个出来的结果更准确。是，好，因为呢我是俗人啊，虽然不是吃货，但是铁定是俗人。吃对我来讲呢，可以不用好，但是不能没有。所以呢这个饿到就算我还是礼拜天大早我七点六点我就已经吃了早餐了，好，熬到 熬到了1.2点，我现在抽了血了，好，做了血糖血脂啊，血A1C什么，我现在肚子饿了，我现场我可以自带午餐还是现场我有东西可以吃啊？要不然的话我到时候血糖太低了，我下面要去听演讲，我怎么办？我坐在那边医师们现场急救。对对对，美姐，我们 准备了一些snacks给大家，那个大家会过来，这个当然不是一个这个正式的一个晚餐或者中餐，但是呢会一些snack给大家补充，还有水啊，水这都我们都准备好，所以给大家一些这个一些补给吧，啊，对。不过呢我会觉得很放心，因为现场都是医疗专家，都是医生们，在现场一整圈，对，倒是真的。最安全的地方，我要是血糖不血糖太低，当场昏倒我也不用担心，我倒下去马上就可以完全的照顾，但是呢不用担心了。朋友们，这是说笑了，事实上呢在主办单位在现场就像玉斌玉先讲的，也准备了一这个点心啊，点心跟水我想在抽血还有这个之后的话，这能够补充基本的我们这些要求应该都够了。当然你要是不有自己的担忧，你还可以自带你自家自己 DIY 的食物，homemade食物，这个没有问题，只要保证新鲜，你自己的东西自个儿吃。好，我们的节目，美健，我想稍微补充一下，我们这次大家不用担心，不用不是这种抽筋脉血，我们是用这个快速检测的方法，所以指尖上扎一扎就好啊，所以这样这个很快就出结果，那所以大家不用有的人怕抽血就不用担心，那不用太担心。好，这样我放心，因为我是其中之一，我怕抽血，怕针头看到了就要跑的。好的，朋友们，在今天呢，我们的和他们两位的这个节目啊，这个大家谈要在这里告一段落了。重要的讯息提醒我们的听众朋友，请把你的 calendar 把它定下来，在这里告一段落了。重要的讯息提醒我们的听众朋友，请把你的 calendar 啊，把大家的这个月历日期把它定下来，在9月18号星期天下午的1点到6点，朋友们就可以到中华文化中心，在乒乓球室乒乓球俱乐部这边呢，已经准备好布置好。那么欢迎大家一块儿参加这一个重要的美南华人健康一整日。再次谢谢冯建伟冯医师，还有玉斌玉先生的参与，谢谢你们，谢谢，谢谢，谢谢，拜拜。谢谢大家。